现场嘉宾，让我们欢迎我们今天异想世界的主角 Chef Yan。让我们欢迎 Chef Eric。今天也非常难得的可以邀请到我们的 Chef Eric。那么接下来呢，我们也会特别跟大家邀请到的 Chef Billy， 让我们掌声欢迎我们的 Chef Billy。让我们欢迎我们的 Chef Antonio 跟我们 Chef Benson。那么接下来呢，我们的厨务团队们呢就要开始来进行我们的料理准备时间，所以在这边呢，我们再次以掌声谢谢我们的厨务团队们，好吗？谢谢。那同时邀请我们的 Chef Yan 呢，先请留步，因为接下来呢，我们 Chef Yan 就要来开始准备进行今天的交流。希望今天呢，你有跟Chef学了一些做呢很好的那个 idea。然后呢，我是跟你讲感谢。非常谢谢我们 Chef 的团队们，我们的厨务团队，再次谢谢他们，谢谢。